各位亲爱的投资者，大家好，欢迎准时收看趋势百分百，我是罗源投顾王宪杰。我想在整个昨天、除了美国股市一个开低走高、由黑翻红之外，加上整个昨天台股大跌300多点的过程当中，融资昨天一口气减了23亿，所以也因此台股今天是整个直接开高震荡走高，最后是上涨的105点，收在17284点这附近。好，那当整个昨天长黑贯破年线，今天直接没什么低点，开高只走高、上涨105点反弹上来、我相信很多看昨天看空的专家或者投资朋友会告诉你，跌破年线任何反弹皆逃命，任何反弹皆卖点，还是说真的这个昨天长黑跌破年线，今天反弹是任何反弹皆逃命，任何反弹皆卖点吗？我想待会宪杰老师我会在节目里面把我的看法、提供给你做个参考动作。另外我相信在整个航运类股一个部分，应该整个今天一个报章媒体杂志都有提到、2636台华在整个昨天下午公告买回长荣，之前长荣在整个三月中旬151块获利出清，长荣2000张的长荣全部获利出清，那人家卖在151，结果在整个最近这几天年线上下附近130块以下、平均他的买的成本是在128块半，当你在最近在恐慌害怕、看到整个所谓运价的一个连续的一个11周的一个回档，当你看到美好上中国上海的封城、影响到整个出、所谓的生产以及出货，可能会对整个短期间的、出货，不管是在空运海运，特别是在海运，可能会造成短线的一个冲击影响的情况之下，或者你看到前几天、欧美的一个其他的国际的航运类股在整个涨多创下的历史新高的一个回档之下，特别是我相信在今天以前、很多的所谓的其他的专家以及多数的专家以及大多数的网络酸民们天天都在骂航运股的时候，结果你看到是在高档获利调节航运股的台华昨天公告买回长荣，结果今天你看到的是航运股没有什么低点，直接开高走高、拉了一根中航棒、中长红棒上来、大涨上来。所以当整个台华，我相信大家都很清楚知道，不管宪杰是不是我说的多专业，我相信我也承认一件事情、我绝对没有台华这么专业，因为毕竟人家是在当时这是在属于在乘坐这些所谓的一个、航运跟其次是空运的一个什么货物的一个货栏业，对整个、未来的一个航运股甚至包含空运股的景气，我相信人家在第一线绝对比我们更敏感，绝对比我们更清楚接下来航运类股的一个未来一个景气的变化。那如果人家对着航运类股景气的变化是很清楚的、人家在这边买回的航运类股，我想请问各位投资朋友们，航运类股来到年线上下，你该买该卖、你该买该卖、另外所以不管说长荣台华已经公告跟你讲说买回长荣之外，我相信你也知道过去这 半年多来我们不管在整个长荣跟阳明的波段单，比方说在过年前买在113块的长荣，买在98块的阳明，我们在三月中大幅获利调节，我们大概赚了30%的一个投资报酬率，波段赚占了30%，价差单、看清楚哦，累积到今天为止、阳明24趟价差全胜，长荣23趟的一个价差全胜，那你没有看错你也没有，我也没有写错打错字。你来看，这是4月7号，4月7号的昨天的节目里面，你看到是23趟跟22趟的价差。昨天以前，阳明累积是23趟全胜，长荣是22趟全胜，有没有4月7号？对不对？再回过来看一下，今天4月8号，也就是我们利用昨天航运类股大跌的时候，你在恐慌害怕。甚至你在昨天害怕恐慌害怕含泪停损航运股的时候，因为你也知道昨天融资长荣融资一口气减了5000多张，阳明融资昨天一口气减了2000多张，那代表很多人在昨天恐慌害怕含泪停损航运股的时候，你也知道宪杰老师我昨天带着宪杰老师的家族成员逢低把我们在高档卖掉航运类股全部买回来，那我不仅带着我们家族成员在昨天盘中逢低把航运类股
买回来之外，我有没有在昨天透过 FB 的股市群会，我有没有昨天透过盘中透过 Telegram 以及透过 Lite 三个信角式的三个粉丝团的盘中讯息里面，我公开告诉你，我公开跟你分享，长荣阳明在昨天台股大跌200-300点的时候，我们把它全部逢低买回来的，我们已经把之前在高档卖掉的张数，比方说你如果有10张长荣的，再卖在160几，我们10张的长荣，我们全部在昨天全部买回来的，哦，你可以赚的高档卖160几，低档补130块出头，哦，30几，你赚的30块价差，1张3万，10张他赚的30万的价差，哦，比方说，如果你在长荣，你在160几块卖的50张的长荣，对不对？130几块，昨天全部买回来，50张的长荣，你差了150万的价差。100张的长荣，你差了300万的价差。从3月中旬到昨天4月7号，1个月不到时间，好，哦，你很清楚知道，新角是我帮我的家族团、家族成员，我帮我的一个粉丝团好友们，好，哦，不管在高出低进的波段价差操、波段操作，我们赚了多少价差？甚至我们在整个过去这半年多来，低进高出、低进高出。航运股就是波段搭配短线价差操作，所以我讲的，如果你比较忙的，你可以做波段；如果你偶尔有空，你偶尔想做一下短线价差的，或者你喜欢做短线价差的，你就跟着新角师可以做短线价差，对不对？到今天为止，阳明再添一胜，长荣再添一胜，累计24趟、23趟的全胜，好，哦，投资报酬率都是170几%，好，哦，我相信一张的价差都已经高达将近200块上下，等于买一张。你过去半年可以赚20万，10几万赚20万，一张10几万，现在可以赚20万，10张100多万，你现在扣过价差交易，你可以赚200万。对，50张，哦，你只要多少？六七十万，50张你现在可以赚100万起来。有必须要你看到有必要去在那电子股里面杀进杀出吗？每天在那当日冲隔日冲吗？每天在那短线操作吗？每天在那边追逐所谓的名牌标股嘛，到了今天4月8号，你今年来那你自己赚了多少钱？我现在你自己心里有数。好，那回过头来，当整个昨天低阶航运趁航运股大跌的时候，我们低阶航运，今天航运股开高大涨，哦，我们做部分的获利调节，听清楚，我只是部分获利调节哦，我们的波段它还是续报，哦，做个部分的获利调节，我们再添一胜之外，接下来下礼拜。哦，你还有机会上车哦，哦，下礼拜震荡的过程当中，你如何掌握航运类股第二季到第三季的买点卖点，请你跟紧信角色脚步。当然你要跟紧台华脚步，也不能说不行，也可以啊。但是你知道跟着台华脚步，你一定是慢人家半拍嘛，甚至慢人家一两拍嘛。因为台华一定是我他在全部公告获利的公，他一定是卖出去之后，他才会公告跟你讲卖出去。对不对？所以你看他长荣卖到150，你看到他卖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你看到台华昨天给你公告，他买在128块半，今天长荣直接开高就是133块上下附近的，对不对？你的成本买的成本永远比台华高。如果你是该看台华在公告做航运类股的，新角师我说我坦白讲不能说不行，但是你必须永远承认一点，你买的成本一定比台华高。你卖的价位也一定比台华低，你一定是赚的比台华的公司还要少。但是你如果跟着信角老师的脚步，你看我们操作剩下更加灵活，因为必须你也知道，上市柜公司进出都要什么，都要申报，好，都要申报，会比较麻烦一点。可是你看我们的这个进出，我们卖的价位不输台华，我们买的价位又跟台华差不多。在过去这从整个3月中旬到今天4月7号，我们赚的钱不一定输台华呢。甚至你会发觉，台华是买卖做完买了之后才告诉你，卖了之后才告诉你。但是信角是可以做得到，是预先告诉你。好，我做得到的是，我预先跟你规划好，告诉你，你第二季什么时候买航运类股，哦，短线价差的操作，你跟紧。信角是我家族成员盘中的讯息，或者你跟紧信角是的 FB 的股市群会 Telegram 或者 Lite 一个盘中讯息，
短线价差操作，你跟着我盘中的讯息来操作。好，那波段而言，什么时候？今年什么时候航运股你一定要卖一趟？今年航运股的最高点会出现在哪里？我这边都规划得非常的清楚。所以如果你也很清楚知道手上有航运类股的人，现在越来越多人来找我，因为大家想在航运类股赚钱，就一定会来找我。不管你是在之前高档套牢的，只要你从今天开始，你下礼拜开始，你想在航运股反败为胜的，你来找我就对了。好，你空手的，你也看了这么多，我心聊社节目这段时间，你也知道我们在过去这半年多来是全市场唯一，到今天为止唯一操作航运类股全胜的专家。你也想这样跟着我们做航运股赚钱的，特别如果你是在一些电子股套牢的人，因为必须你要很承认一件事实，升息循环对多数的高本益比电子股是不利的，对高本益比低股息之月电子股是不利的。所以你看很多电子股在三月中旬美国第一次升息，他们短线利空出尽了，有反弹。你说那些高价的电子股，细粒 KY、信华、联发科，甚至还有很多电子股，有啊，有啊，三月底有反弹啊，三月中下旬到三月底有反弹啊。但是反弹完之后呢，你别忘了啊，美国股市，美国不是联准会不是只有三月升息一次呢，所以很多专家都还误判呢。以为美国只是升息一两次呢，以为中、哦、美国只是升息一两次，金融股市是短线行情呢。结果你看到现在为止，金融股指数还在创今年新高哎。对你今年买金融股，特别是我之前跟你讲的光谷航空，你今年赚钱呢。你今年到现在四月八号，你赚钱赚得很开心呢。可是你今年买电子股，你很多人亏得很惨呢。除非你是我跟你讲的少数的电子股嘛，你至少还有机会赚钱，透过价差操作还是会赚钱。但是你也知道整个今年的升息，未来的升息，这是循环。所谓的循环就是不要说我讲的啦，你去看联准会的会议记录嘛，联准会主席鲍尔都已经跟你讲的这么清楚了，今年会很多，今年每一次的利率决策会议都会升息。那今年美国联准会还有六次会议，包含五月初，包含下个月初，联准会还有六次的会议记录。我今年一路在升息的过程当中，好啊，那你说升息，好，五月初升息，那你电子股跌升反弹一下，我六月美国又要开会又要升息，所以你会发觉很多电子股，可能未来的一年，可能今年里面，我必须很坦白客观告诉你，它可能真的只有跌升的反弹，一路的在盘跌走空，跌升的给你反弹个几天，你不卖，又继续过几天反弹结束又继续盘跌破底下去。对不对？因为你知道再升息下去，就像我讲的啊，你干嘛去买台积电存股？台积电的一年的股息殖利率不到2%、哎，美国再升息几次，台湾再升息几次，一年的定存利率搞不好都要超过2%了。如果你摆在银行定存利率有2%，你要买台积电存股，还是你直接把钱摆在银行定存比较安全？至少你把钱摆在银行定存，你不会亏钱吧？你的投资，你的股息都比台积电的股那个什么，你把钱摆在银行定存利息都要比什么台积电还高的时候呢，你会把钱摆在银行定存，还是你会去买台积电？难怪人家外资今年一路给你卖台积电，因为人家外资已经未来很清楚知道，我把钱摆在美国的银行赚的利息都比买台积电抱着台积电配股配息还赚得多，还更稳。所以这个观念我坦白跟你讲，你一定要有。好，好，那你说除了对高本益比的电子股不利，那你说电子股不是不能做啊？电子股很多，上市柜1000多家，所以有些电子股可能有机会。好，但是有些电子股真的不行，尤其之前炒过头的高本益比低股息殖利率股票，大部分都很危险。那如果你有这些电子股的怎么办？你在今年到现在为止，这些电子股让你亏到钱的，你来找我，但你以股换股，我从联电也好，我从航运股也好，我帮你赚回来。航运股也不叫你一路爆下去，我还要跟你讲什么时候你该全部获利调节一趟。你跟手上，你根据我脚步来操作就对了。所以包含联电，哦，我讲过的，你现阶段你套在60-70块的联电，投资朋友们，你要短期间想解套获利很难，我很客观跟你讲，好，我也不是在恐吓你吓唬你。我也不会为了做生意收会员而过度夸大，
哦，让你说手上连电一定来找我。我是很客观告诉你，包含我在过去这一个月，我带着我的家族成员，我带着我粉丝团好友们在做连电的价差。但是我也很清楚，要现阶段连电，你没有透过高出低进做价差，你套在六七十块的等你想解套获利，你短期间它都很难。我想你短期间之内都很难，可不好未来这一两个月你想解套获利的几率都不大。好，那连电接下来该如何低进高出做价差？高档套牢的人该如何高出低进做价差，降低持股成本？来找我就对了。另外，包含在昨天跟今天我们买进的鼎泰丰，好，三十块以下。这档股票第二季可能会有机会公布比较大的利多，那针对这档股票你比较有兴趣的，你可以直接加入新角色家族团队，盘中我直接带你买，或者你想更进一步了解的，而是第二季有什么大利多，好，你我会在我的粉丝团的盘中讯息里面，好，陆陆续续跟你做一个分享动作，好，话我点到这边就好。再回来谈到整个大盘加权指数部分，我想你知道我不是死多头，但我更不是死空头。而是在过去，你记得在一个月前，台股也是长黑贯破年线，你在恐慌害怕，很多人技术分析可能学得不够大家到家，就线论线，长黑贯破年线，哦，恐慌害怕停损，我那时候告诉你要做多，只说没透过大潮又叫你做多，对，啊，你回过来看，隔天是不是就看到最短线最低点，看到甚至可以说是16,7644是过去这一个月的一个最低点，看到低点反弹。好，那反弹完之后，在下来的过程当中，我又在三月中旬，对不对？当天也是大跌300多点。我告诉你什么？指数方面透过大财富叫你做多，16,7644破不破都要反弹。你来看哦，第一次长黑跌500多点，你在恐慌害怕，你在停损多单，你在做任何的一个追空的动作的时候，我叫你准备做多的。隔天看到低点开始强力反弹，之后反弹完。在下来的过程当中，我又在低档叫你做多，有没有再拉上来？有没有隔天又看到低点拉上来？有哈。然后呢，我在三月底告诉你，疫情只会影响短期，所以不管说在整个最近的本土疫情的大爆发，或者上海中国的疫情的一个严爆发，上海的一个封城，我都还是很客观告诉你，只会影响短期，不会改变中长期的趋势。好，甚至包含在3月30号当天大涨的300多点，大涨191点。来到17,700多点，当天你看到外资买了200多亿，你看当天多少专家，多少网络的酸民们，多少财经专节目里面，很多财经的主持人告诉你，哇，外资今天大买200多亿，外资认错回补，外资认错回补，台股要大涨。我那天跟你讲什么？还是区间震荡，好。不会在低档看空，好，我也不会因为大涨来到这边涨了千点，来到接近季线压力跟你看多。可是你也知道为什么过去这一个月左右，为什么你可能跟着其他的专家操作不顺利，不管在指数上面透过大财富操作，或者在个股操作你可能不顺利，因为很简单，跌下来破年线，你恐慌害怕停损出场，涨上来看到大涨，外资回头买超。你又在高档追加做多，啊，你在这边杀低，不管是航运类股也好，不管是电子股也好，你在这边杀低，涨上来看到大涨又去追股票，很多电子股这一波是不是又让你追到这一波反弹的相对高点？没错吧？追完这几天杀得鼻青脸肿，很多电子股这几天被杀得鼻青脸肿，你说包含联发科，包含联咏，包含你说敦泰。包含说稳茂，包含全新，包含说高价的电子股，哦，比比皆是，很多电子股这一波上之前三月中到三月底反弹你不卖，现在杀下去都是破底。可是你看长荣、阳明有破今年的低点吗？长荣、阳明有破今年的低点吗？我相信你自己心里有数，你很清楚，这里我就不多讲。好，那昨天这一根又大跌300多点，昨天跌300多点，我跟你讲什么？指数没透过大财富，融资大减要找多单多买点。你看今天台股没低点，直接给你开高走高。好，那我对整个下礼拜看法没有改变，我不认为今天的上涨105点，台股就要直接冲上去了。好，很简单，除非俄乌战争停，好，随时停战了、啊、停火了，否则不认为今天大涨105点，台股就直接上去。好，还是区间震荡。好，我个人没有改变。
不会因为昨天大跌300多点破年线我看空，也不会因为今天大涨了105点我就看我又反口变看多变乐观，变乐观看多。但是你记住我跟你讲大原则，美国第一次升息前后的回档就是该升息循环的相对低档，五月初升息缩表前后附近会不会又是利空出尽？五月份，美国升息两码，加上缩表，会不会又是利空出尽？区间震荡就是个股表现，但是在这个股表现里面，就如同我一开始所讲的，升息循环，你要知道对什么类股族群是利多，升息循环对什么族群是利多，那这些族群拉回。回撤支撑你要找买点，比方说金融类股，特别是关谷行库，我讲过不要买寿险，买关谷行库。我从今年初跟你讲到现在，对不对？你看从今年初到现在为止，富邦金、国泰金、星光金有在创新高吗？富邦金、国泰金、星光金有在创新高吗？没有，对不对？反而在涨的都是关谷行库。你看到的华南金、和库金、兆丰金等等那些关谷行库在带领在创新高。对不对？升息循环对谁是利多？是不是低本益比、高股息殖率股票？那请问航运类股不是高股息殖利率吗？那航运类股今年获利有衰退吗？你也知道航运类股今年获利又比去年好啊。很多人说今年获利成长有限，如果从赚去年赚40几，今年赚60几，成长几%，我看很多电子股今年获利成长没有幅度那么大。有些话点到为止，但是对升息对。电子股很对这一族群的电子股是不利的，所以你要很清楚知道，当大盘指数接下来未来这一个月可能还是一个区间，到五月初还是一个区间，但是未来到五月初还是一个区间的过程当中，什么股票拉回你要找买点，什么股票反弹上去你要找卖点，你要很清楚。当然如果你不晓得你手上股票到底是要拉回找买点还是要反弹找卖点的，你有任何持股问题的，你都可以来找信杰老师我，你可以来私密我，我非常乐意的针对你手上的一个持股问题，把我的看法，把我个人的看法提供给你做参考。那我说如果是区间震荡，有些股票是拉回找买点，有些股票是反弹找卖点，但是有些股票我们要怎么做？比方说联电，我们就低进高出做价差嘛。现阶段联电应该还不会马上波段大涨。那我们要怎么做它？那就是低进高出做价差，接近50上下或50以下，不管有低有低，50上下50以下，我就站在买方。我跟刚讲坦白啊，我觉得50上下买联电，你顶多被短套，你还是会解套获利，你又不是买在60-70块，对不对？所以我们第一趟，49.7到53.5，我们赚了7.6%。第二趟是不是又拉回到接近50附近？我们买进去。又赚了什么6.38%，两趟赚13.9%。那这两天联电又回到50块上下附近了，我还是告诉你，我又买进了，对，我又买进了。以50块左右，殖利率6%啊，今年获利又比去年好啊，今年赚5-6块，现在股价50块，本益比不到10倍，你不敢买，我就不晓得要买什么股票了。你说你航运股也不敢买，你怕人家是景气循环股，那联电你也不敢买，你要不要告诉我说啊，外资天天卖，联电怎么会涨？啊，外资已经卖超台股2年了，请问台股这2年是涨到18000还是跌到3000点？啊，请问外资已经卖超台股2年了，啊，请问过去这2年台股是涨到18000还是跌到3000点？你永远不敢买好买会赚让你赚钱的股票，你永远一大堆理由，你当然永远在股票上赚不到钱了。话我点到为止就不多讲了。听得下去你就听了，听不下去了，俗话说得好，牛看他不惊是牛了。牛看到不惊也是牛啊，你还是不会赚钱啊。好，那最后一些时间嘛，谈一下航运类股嘛，接下来怎么赚。我们在去年7月份200多块的长荣阳明，300多块的万海我们看空。你在追航运，我在叫你买电子。你在这边追航运，我叫你买电子。跌到这边你恐慌害怕的时候，第一次回撤年线我叫你做多。有没有？第一次回撤年线我叫你做多是去年10月份。第二次回撤年线今年过年前我有没有再叫你做多？是不是回到整个过年前我要叫你做多，是不是？那过年前的时候我是不是跟你讲农历年前会不会是上半年或者今年相对低档？今年上半年已经过一半了呢，请问阳明有在跌到90几吗？请问长荣有在跌到110几让你看到吗？
啊，怎么破？怎么是联发科跌到八百多？怎么是联咏再跌到四百多破底？怎么是文茂破底？全新破底？怎么是敦泰破底？怎么是 CDKY 要破底的？怎么是电子股在破底？哦，至少过一半哦，上半年已经过一半了哈、哦。你不要我讲的，当时在过年前讲的话，今年我到时候会完全到下半年完全验证的时候，你又后悔了。老是在股票上自己跟或跟着其他专家或网络酸民一样追高杀低在赔钱。好、哦，废话不多谈，113块公开告诉你买回来，哦，买进长龙，98块跟你讲买阳明，哦，之后是不是就大涨？好，你看我在之前过年前叫你大买，回测年线，第二次回测年线叫你买长荣阳明，有没有涨上来？啊，涨上来的，大家要告诉你财报好，要高配息的利多的。你有没有想说股票这一段股价都在反映前面？难道三月中旬要公布去年财报利多？难道三月中旬要公布今年高配息的利多？股票不会先反应吗？等到你看到涨了一大段。低档不买，这个叫做低档不敢买，低档不敢买，甚至还恐慌害怕。那融资每次都砍在地板，融资砍地板就反弹，融资砍地板就往上拉，就往上拉，砍完就拉给你看。然后你看关键的三月中，不是只有台华在三月中卖长荣而已。你看我在三月中，我连续三天公开跟你分享我卖长荣阳明。3月14日165卖长龙是公开告诉你的，而且呢你要看 你等一下看下去，我这几张字卡、哦、我都在当天的盘中哦，3月14号盘中的不管是 FB 的股市群会 Telegram 及 Live 粉丝团里面我都有公开跟你分享哦。3月14阳明131出一半、哦、做一些获利调节，3月15阳明135获利出一半，135获利出一半，3月15哦、长龙165166获利再调节，3月16长龙全部获利出清，有没有看到市价获利出清？你一定可以卖到160几块。我连续三天卖航运类股，卖在相对高档，我也讲了我不奢求买最低，卖到最高171块，171块的长龙，137块的阳明，我卖在什么价位都给你公开分享。那为什么连卖三天？因为你也知道过年前大买航运类股重压，就如同这几天我又回头来重压在低档重压航运股一样，买了之后下来是不是三月底我跟你讲电子股反弹你要卖，有没有？我说很多走空的电子股反弹你要卖，那你如果你在三月底卖的电子，你现在回过头来三月底到现在四月初，你买航运股会不会套牢赔钱？是又开始赚钱的，有没有？是不是三月底如果你去卖 CDKY， 三月底你去卖信华，三月底你去卖联发科，三月底你去卖华邦电，三月底你去卖联咏，三月底你去卖敦泰，三月底你去卖联发科，你去卖文茂，卖全新，你三月底回过头来卖，把电子股反卖掉回来买那些走空的电子股，卖掉回过来买航运股，是你今天回过来看是赚钱还是亏钱？你现在回过来看是赚钱还是亏钱？不要说我们，你看128买回来一张价差30-40块，30几块价差，阳明买回来一张价差也是10几块的价差，买回来之后回测年线买反弹上来，再拿一部分做短线价差，波段搭配短线，波段搭配短线价差操作，对，波段搭配短线价差操作，有没有？有没有卖掉的？好，那卖的你看我三月底反弹上来，我不是大涨叫你追哦，你看我每次航运股都是大涨的时候叫你卖哦，跌下来的。昨天大盘跌300多点，昨天长荣阳明跌好深哦，我昨天跟你讲什么？我也不要说我买到最低阳明买到119了，我也不要说我长荣昨天买到128.5 129了，我们跟你讲我买回来的，我们跟他买回来的，不要说今天大涨上来我又放马后炮了。昨天盘中如果你是我的粉丝团好友们 FB 的股市群会 Telegram Live 昨天有没有这张字卡给你分享？今天上来
我没有说买最低，我部分获利调节，波段单续报。今天上来，部分获利调节，波段单续报，对不对？累积到目前为止，哇，已经到第二页了。阳明的一个价差操作已经累积到第二页了。其实一句话的，台华151卖长龙了，128人家买回来的，戳穿了的，就是买卖点重要的。你不觉得这就是空头靠？就跟你讲买卖点重要，明知道航运类股的基本面了、就是这样。第一季可以赚多少钱，你自己算得出来了。今年第一季长荣、阳明可以赚多少钱了？下个月五月份公布财报，第一季要赚多少钱，大家心里有数的了，对不对？我就跟你讲过的了。好、哦，基本面好，人人皆知啊。啊，买点跟卖点最重要。你之所以到今天为止，你会做航运类股做到赔钱了。或者说你之所以你昨天会把行业股砍掉，今天眼睁睁看到行业股开高走高上来，最重要是你买点跟卖点没有抓好了。那你说接下来第二季跟第三季买点卖点怎么抓？哎呀，如果你这几天不管有什么理由，或是你今天第一天看到我节目的投资朋友们，行业股来、我再重复一次哦，行业股这份基金我今天特别再给你了，行业股第二季跟第三季的买点卖点，下礼拜震荡逢回航运股该怎么操作？第一个，下礼拜短线震荡逢回航运股该怎么做？好、以及第二季到第三季航运股什么时候该买？什么时候航运股你一定要获利出清一趟？这份资料，请你带回家。好、最后祝大家操作顺利，我们下礼拜同一时间再见，谢谢大家。